们接着要跟同学介绍的是社会学习论对人类行为学习的了解，它会摆在这里，社会学习论会放在行为理论的后面，因为有人把社会学习论称作新行为主义、新行为理论、新行为主义或新行为理论里面，它最主要里面，它基本上它的理论当中，它对行为理论所发展出来的理论原则大部分都接受。那它更强调是什么？它加进了一些东西，它更强调线索对行为内在历程的影响。因为行为理论里面探索的是一种外在的一个刺激反应的结果，社会学习论将内在的历程，就是说我们观看别人的行为，我们对这行为的解释是如何的，我们如何的产生行动，已经加入了一些认知的部分，强调行动对思考、思考对行动的影响，就是行为对行动影响。这时候，所以我们把社会学习论它是归类在新行为主义里面，因为它放进了认知，也有人把它说这是属于社会，它是属于认知行为的理论。好，讲到社会学习论，我们会第一个一定会提到的一个部分，一个重要的一个代表人物是本都拉，这班杜拉他的楷模学习跟观察学习。那我们观察楷模的学习，观察别人的行为，对我们的学习也会产生影响。在这观察的历程里面，班杜拉把学习的历程分为四个阶段，第一个是注意的阶段，第二个是保留的阶段，第三个是再生的阶段，第四个是一个动机的一个阶段。好，在注意的阶段里面，好，我们在观察学习的学生必须注意到楷模所表现出来的行为跟特性，并了解它的含义，否则就没有办法从观察当中学习而成为自己的行为。比如说我们发现学生观察到明星偶像的穿着、发型等等，他会产生模仿，这样的模仿里面他注意到这样的行为，他能产生模仿，那这地方是最重要的，他注意到某个明星，他才所谓的学习的开始。除了模仿以外，第二个阶段到了第二个阶段所谓的保留的一个的历程里面，就是保留的一个阶段，学生除了在观察到我们的楷模行为以后，必须将到所观察的行为转换成心理或者语文的表征，才能保留在记忆当中。比如说我们在教学当中，我们教导学生好 A 怎么去写 A 的写法里面，好，我们刚开始老师示范A 的写法，学生就接着在不断的练习，在部本上练习 A 如何的去学习，这样练习的部分希望它能产生保留的部分。好，三，我们提到的第三个部分就是说保留的历程，其实是到了所谓的再生的历程。再生的历程是说学生将保留在记忆中的符号或心象表征转换成适当的行为。比如说我们刚刚提到学生练习写 A 的部分的时候，学生会模仿也会复制我们刚刚老师所示范的 A 要到底是如何的写。好，再生的历程我接着到了所谓的第四段的一个所谓的动机的历程。动机的历程指学生虽然经由观察到楷模的行为，但他的行为要出现可能要受动机的影响，就是说他会出现这样的行为，他会得到增强，他才会出现这样子的一个行为。比如说当然我们刚举例那个例子当中，学生学会了 A， 他也能辨别能写出真正的一个 A， 没有任何指导下，这时候我们刚刚是前面老师示范学生自己写，这时候学生能出现一个 A， 辨别写出一个 A 这个字的时候，老师会说哇，你这个字写得好棒，写得真好。那这个地方无意的是对学生来讲它是一种鼓励，那这种再生的历程就会出现了。好，讲到社会学习论里面，我们回来看一看班杜拉当初所提的社会学习的实验是怎么做的。好，班杜拉所说的社会学习里面，有人把它称作楷模的学习，有人把它称作替代的学习。他的实验是这样子做的，他事先让一群孩子观看录影带，那这群孩子里面他分为三个组，观看了怎样的录影带呢？他让小孩子观看这录影带的内容，前面的一个半部分都是相同的，就是观察一个大人在玩乐高玩具，他在玩乐高玩具的旁边放着一个大型的充气的塑胶玩偶，
啊，这个大人在组合乐高玩具后，一段时间以后，因为组累的时候，他就开始把他的精力发泄在这个充气的玩具身上，用他的乐高玩具去丢这个充气的这个玩偶，好攻击他，不断的用棒，甚至用木棒去敲打这个玩偶，甚至把它抛到空中，好再踢来踢去。我们让孩子里面观看的这个部分里面是相同的，当然这观看这个录影带里面的第二个部分里面是不一样的。第一个部分里面是看这样子，第一个部分里面观看的这样子录影带，第二一个部分里面它分为三组。第一个部分里面他攻击这个玩偶里面，第一个部分他被指责、被纠正、被辱骂，说你不可以这样做，你这样做是不对的。第二组他得到了，他攻击这个玩偶是得到肯定的，说不错啊，你丢的真准哦，你用那敲你的力气真大，是得到奖赏。第三个的录影带的部分里面是没有任何的一个处理。好，接着他把间隔一段时间以后，他不让每位让一些受到挫折的，他设计好一个情境，让孩子产生挫折，并单留在一个房间20多分钟。啊，这间房间里面有很多的玩具，包括大型，刚刚他从那个录影带当中看的一个塑胶玩偶，那看孩子会产生怎样的行为？他会发现一件事情，观看，因为攻击这个乐高，在玩乐高玩具玩耍，攻击玩偶被制止、被惩罚的这一组里面，攻击的行为比较少。反而是第二组、第三组攻击的行为次数比较多。在这样的一个学习情况之下，我们会看到一个部分，孩子本身并没有实际这样行为，他观看这样子的行为当中里面，别人得到增强，比如说这大人得到肯定，或这个大人被制止，对孩子的行为会产生影响。哦，所以这地方里面，个体本身未曾经历过这样的行为后果或奖赏，但于观察这样子的行为当中，他也可能产生好像有一种替代性的奖赏、替代性的惩罚里面。这地方就是我们刚所谓的替代学习。他观察了别人的行为当中，他也得到学习，就说又所以，班杜拉的社会学习的，我们是称作观察学习。那当然，我们听到别人对某种行为的批评，对或错，他也会影响到我们的行为表现。我们再举例说，当你停车到某一个地方的时候，这地方里面平常停车位不好停，可是这地方里面的停车里面，你发现每次停车在这里，看到同学停车在这里都没有事，那也发现都没有事，哪一天你经过这里的时候，你会不会把车子停到这里？我想你会停到这里，因为你觉得要找停车位那么麻烦，别人停到这里也没有事，对你来讲，别人停车的行为对你来讲，你也会得到模仿，你会觉得诶，停到这里好像没事，我就会把车子停到这里，不管这里适不适合停车。好，我们刚刚介绍过班杜拉的社会学习论、观察学习后，接着我们要跟同学报告是有关自我调整的学习，它也是属于社会学习论里面。所谓的自我调整学习，它的意思是说，我们本身会设定目标，比如我们设定目标，当我们达到我们设定的目标的时候，我们会觉得很愉快，当我们所设定的目标我们没有办法达成的时候，我们会觉得很挫折。比如说你可能会设定我在某一段时间之内要做完某件事情，好，当我做完某件事情对我来讲是一种肯定，或者说我们可能会设定说我这次的考试我希望要达到几分，那希望达到几分，如果达到我所设定的部分对我来讲是一种增强，对我来讲是一种愉快的，如果没有达到对我来讲是一种挫折。那在这种设定目标里面，这个地方里面我们会自己去调整，是一种学习，但我们也希望学生在这个目标的设定当中里面能符合自己的一个目标，这是我们所说的自我调整学习，我们各自己会自己去调整自己设定一些目标。第三个我们要介绍所谓的自我调整学习模式里面所谓的 Mike and Bond 的那个自我教导训练，有人把它翻译成认知行为改变技术。他所讲的是什么当中，我们先举一个例子来加以说明。如果我们要求学生要举手发言的时候，我们会怎么样的教导学生呢？我们老师可能会开始刚开始教导学生说，好，如果
我大声叫喊叫的话可能会影响到班级的秩序，所以我要举手，老师点到我才可以发言。好，我们教导学生这样子一个外在的语言，并且示范这样子的一个外在语言，要求学生学习。那我们也陈述外在的语言，学生可能会跟着我们示范的语言里面去进行实作。那这实作里面，我们学生做到的时候，我们会说好。在这实作当中，我们可能在刚刚的示范语言，我们会再继续的加几句话，说好，我真棒，你看我也能等待，我也会举手发言，虽然老师没有点到我，我也会等待。这样子一个示范语言里面，我们会刚开始老师大声的陈述，接着老师小小声的陈述，让学生跟着去念，最后老师只有透过外在语言里面指导工作，可能用手势，学生也会用这样子的对自己进行内在的一个自我语言讲话啊，老师默念的话指导他渐渐的进行，最后学生经过这样指导，他会当他要发言的时候，他在内在心里面他会对自己讲这样子的话。这个地方里面，事实上这样自我教导训练里面，对一个冲动的孩子，事实上他的效果是非常的好。事实上我们在看到对一些特教的时候，我们很多的看到一些自我教导的训练，他会告诉自己，当我生气的时候，我会告诉说，我要慢慢的深呼吸三次，慢慢的数一二三才表达我的意见。这样子的教导训练里面，事实上它有介于外在的语言变成内化自己内在的一个语言里面，教导孩子学习。这地方里面我们看到的什么部分，我们看到介质外在语言的部分，这是属于行为部分里面，最后变成一个内在的语言，变成一个认知的部分，指导他行为的一个改变。好，我们从行为理论开始接到社会学习论，不管这些都是属于行为倾向的学习理论，但行为倾向的理论里面它有很多的优点，因为它的优点里面它提供了很多具体的方法，具体可观察的行为，具体的行为让我们去处理我们周遭的事情，那我们也可以了解我们所观察的历史。当然相对的它有一些缺点，因为很多的东西并不是可以观察，比如说我们是如何的思考，我们是如何的解决问题，那批判性的思考是什么东西，那我们如何去探索问题，这些认知的部分里面在行为理论里面是它比较欠缺的。有关这个部分里面，事实上我们下次会跟同学介绍的是有关认知理论的一个学习的观念，也就是说我们下次要讲这两个地方里面，我想对同学了解行为理论跟认知理论里面在教育上是有其他的必要性。好，谢谢各位，我们今天就跟同学讲述到这里。